大家好，2025年1月29号晚上8点47啊，就是北京时间今天上午的9点47，美国英航的5342航班啊，在从堪萨斯州的威奇托市的艾森豪威尔国际机场飞往华盛顿特区的罗纳德里根机场的着陆过程中啊，和美国陆军运营的一架黑鹰直升机相撞，碰撞啊就发生在这个托克马克河上，图上的这个位置。那么现在飞机上呢，据了解呢有64人啊，直升飞机上呢有3名军人。目前啊，这个华盛顿机场呢已经停止了运营。这个事故啊是非常大的啊，因为这是美国自2001年11月12号啊美航587航班以来的一起致命事故，也是从2009年2月12号啊，就是科尔根航空3407航班以来，美国发生的第一起注册在美国的民航客机的坠毁事故。也是按规模来说呀，是2013年7月6号韩亚航空214航班从那个事故以来的最大的一起致命事故，当然也是2025年啊，今年涉及到民航客机的一个重大事件。我们看一下这个卫星的地图，这是我们做的一个地图，大家可以看得很清楚啊。那么目前看起来呢，河上的救援还在进行中，已经找到了18具的遗体，没有人生还，现在就是这么一个情况。涉事飞机啊是一架美国就是英航的庞巴迪 CR77011R 的支线客机，航班号叫美国之鹰5342啊。刚才我们说它是从堪萨斯州的威奇托出发，目的呢是华盛顿国家机场。这两个机场啊，一个是艾森豪威尔机场，一个是华盛顿里根机场啊，两个总统命名的机场名字啊。注册号呢是 N709PS。那这架支线客机啊，已经运营了20年，曾经经过多次的这个经销商的这么一个变更啊，飞机就卖来卖去啊。这个直升飞机呢是美国陆军的 UH-60黑鹰军用直升机啊，它的呼号呢是 PAT-25，它从弗吉尼亚州的贝尔沃兹堡机场起飞啊，机上的是3名美军人员啊，隶属于美国第12航空营的 B 连，当时呢正在进行训练飞行。那么从我们谷歌地球啊看看这个事故的具体位置啊，这红线呢就是客机的飞行轨迹，蓝线呢是黑鹰直升机的轨迹，然后绿线呢是客机准备着陆的方向。可以看到啊，再过几秒钟，10几秒钟可以，这个飞机啊就要在机场着陆了，就这客机啊，在华盛顿里根机场。这华盛顿里根机场啊，它叫 DCA 简称啊，它是位于华盛顿特区的这个托克马克河畔啊，它紧邻着华盛顿特区核心区，什么五角大楼啊、白宫啊、国会大厦都在周边几公里的范围内，所以这个机场啊是有严格的空域管制的啊，因为它周边有很多的重要设施，这是五角大楼是吧？还有水晶城，然后它东侧呢是美国国防情报局，北侧呢是华盛顿特区的市区，南侧呢是亚历山大市区。所以这个位置的特殊性就在于呢，商业航班呢必须沿着这个托克马克河进行接近，在河上，空域高度呢它会受到严格的限制，军用或者民用的航空器啊会经常共享这片区域，就可能发生一些问题，而且夜间的能见度啊会受到河面的这个影响。那么我们把这个事故再整体重建一下，就是在晚上8点47，就北京时间上午9点47，美国之鹰的5342航班啊，正在进行33号跑道的最后进击。大家看到啊，也就是10几秒的时间进入跑道了，就降落了。这时候呢，天气条件还是不错的，但已经是夜间了。那飞机啊，按照这个标准呢，是3度下滑角在下降啊，逐渐的降落。而且速度和高度啊，也都处于一个正常的范围之内。大家知道，飞机降落着地的瞬间的速度啊是250公里左右。那么在降落过程中的飞机速度啊，已经从300到250之间这么一个速度了。那么最后关键的30秒呢，空管啊曾经询问过这个直升机，他是否看到了这个5342航班，而且空管指示啊，这个直升机要从客机后方通过，这个就很有意思。而且这个客机呢是持续保持正常的这么一个下降状态，直升机呢会穿越这个航线，
在这个时候啊，就碰撞发生了。所以这个地点啊，距离跑道大概有2400英尺，客机的预计是在200到300英尺高度，因为马上就要降落了。那么直升机啊，可能低估了客机的下降的速率，所以两机呢就在河面上相撞了。那最后接近阶段呢，实际上客机的下滑角度是保持固定的，就是3度角。飞机一般降落的时候，这个下滑角是在3度左右。空速呢大概就130到150节，就是250到300多一点这么一个位置。它的紧移已经完全放下，要减速是吧？起落架也放下，高度快速下降中。在这个时候啊，直升飞机呢是比较慢的，也在靠近。直升飞机呢，当然它的机动性比较强，但是在夜间啊，对距离判断可能就要比较困难了。而且呢，直升飞机后边呢会产生很大的涡流，是不是也会影响它的判断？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呢，这个客机呢是处于持续的下降状态，直升机可能误判了这个安全的间隔，或者是速度的这么一个相对。那当然了，空管啊是看到了双方的飞机，空管只是说呢，你从客机的后方通过，那他这个判断是否有问题，这个也需要等事故调查再看。所以整体来说呢，两架航空器就很不幸的在托格马克河上空相撞，最终酿成了一起2025年应该说全球最大的一起空难。再是我们说全球最大还是有点这个是中国农历7天以后的最大的空难啊。那么大家知道韩国的这个航班啊，在之前也有一起大的事故，造成100多人死亡。那么现在大家都比较好奇的是呢，直升飞机它这个驾驶员他是怎么判断的？因为从这个情况来看啊，我们都知道这个直升飞机的高度啊是可调的，客机下降过程中呢，这个下滑角3度是定下来的，这是个标准值，高了低了都会影响它进场，所以这就意味着呀，这个客机啊每向前飞行1000英尺，按照3度角的话呢，它的高度啊就会下降52英尺，所以这个角度呢可以给驾驶员和这个整个飞行啊带来这个比较舒适的下降率啊。到最后的时候啊，像CRJ700这样的支线客机呢，它的典型的进近速度大概就是130到150节之间这么一个速度，所以直升飞机它是否保持在合适的高度，这是一个关键。因为空管指示啊，直升机从客机后方通过，这个我听起来还是一个比较奇怪的指令的，因为怎么呢？因为他们都在运动，而且呢，客机啊在以接近250公里的速度下降进场，而这个直升飞机呢必须判断好它的位置，才能在客机后方通过。所以这个呢，这是一个动态的一个指令，就是说这两个航空器啊，可能在某个点会出现航线交叠这么一个现象，所以这个交叉呀，就导致了致命的事故发生。所以为什么空管会发出这个指令？直升飞机呢，它是否准确的了解了客机的这个位置，而且这个是否啊，这个两架飞机都存在高度指示器的这个故障等等啊，这些都需要调查。所以这就是刚刚看到的这个事故的这么个分析情况。那么关于这个事故的情况啊，在各大网站还在持续更新。那么目前看到的 victim 就受害者里边啊，就截止到美国东部时间晚上11点30分啊，至少有18具尸体被打捞出来。大家知道现在这个华盛顿特区这个波克马克河它的水温啊，可能就零下2度。虽然啊这个在爆炸之后啊在空中起火，但是我相信啊这个火呢掉河里边很快就灭了，但是这个水中救援啊困难也很大。虽然不像这个韩国这个济州空难啊，那么大火熊熊大火没法救，但是这个掉到水里边，这个水火无情啊，所以庞巴迪 CRJ 这个70112最后被淹没在了2.1米深的水中，在救援行动中啊，这是非常致命的，水温0度左右的水温啊，可能很快就会让人失去知觉啊，好吧，这是目前啊这个。美国的这个美国之鹰5342航班和飞行直升机相撞的这么一个事故的简单报道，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